记者陈立言综合报道。27岁的南韩天团 Big Bang 成员胜利经营副业有成，近日他在综艺节目《我家的熊孩子》自曝自家拉面店年营业额高达韩币1080亿元，约台币 31.8 亿元，收入超惊人。胜利当时在节目上透露，经营的拉面店已经在韩国开设45间分店，每家店每月营业额韩币2亿元，约台币589万元，45间分店每年营业额共韩币1080亿元，约台币 31.8 亿元。除了拉面店外，胜利也发展夜店、化妆品等事业，并投资生物研究、开发等项目，多元化经营副业。不过胜利日前也在节目深夜正式演绎自曝，赚的钱仅是队长 G-Dragon 的1%，笑说那位哥哥不用搞其他生意，钱就很多了。指 G-Dragon 光靠版权费就收入饱饱，据传 G-Dragon 的版权费每年即可让他进账韩币8亿元，约台币2356万元，居南韩偶像团成员收入之冠。胜利在韩经营45间拉面店，年营业额超过台币30亿元。翻摄自 IG， 正在军队服役的 G-Dragon 中，据传每年光是版权收入就超过台币2000万元。翻摄自 Naver。